今天这套房啊，报价一出，业主呢直接被踢出业主群了。今天我们看这套名都园的双拼别墅，我们可以看到外观呢虽然有着年代感，但是室内的装修绝对让你眼前一亮。跟着我的镜头，咱们到室内参观一下。欢迎参观你的家。我们今天看这套房子的话，是使用面积将近300平米的套小别墅。那首层进来，我们可以看到3面的采光窗，整个室内呢非常的通透又明亮。里侧进来呢是一个温馨的家庭厅，小狗狗还在这里，好可爱。整个室内我们可以看到这种浅色系的装修风格，室内尽显着温馨。在里侧进来呢，这个区域呢是业主最喜欢的一个区域，做了一个西厨的一个岛台，连着中厨，超大的一个中厨房。平时呢，一家人就可以坐在这边吃一些简餐，还可以欣赏窗外的美景。别墅的2层呢，同样又有一个家庭厅，业主呢在这一侧摆放了钢琴，在这一侧呢做了一个书架，您可以随手呢拿起一本书，坐在这边静享着你阅读的时光。平时呢看书看累了，你就可以走到室外的露台，欣赏着蓝天白云的美景。旁边呢还拥有2间卧室，温馨雅致，给家人安稳的休息角落。整个3层都是主人思想的空间。这一侧进来呢，这边是一个书房的一个设计，中间呢是家庭厅，里侧进来呢是咱们的卧室区。看窗外像不像一幅画，森林绿海一样。主卧室的卫生间，看还是带天窗的，在这儿啊泡澡都能看星星。整个室内奶油风的温柔包裹着日常，通透的格局啊，让每一个空间都充满着阳光与绿意。室内的所有装修啊，都是由业主亲自设计，每一层都藏着业主对生活的热爱与期待。推开院门，室外的私家庭院，无论呢您是在这边夏日纳凉，还是春日赏花，一年四季所有的美好都藏在这方小天地里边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